6年级小学生每天沉迷手机的时间长达19个小时，一旦手机离手超过1秒，他就会瞬间失控。不但节目组的麦克风被他砸得稀巴烂，甚至连现场所有的摄像头都险些被他全部砸毁。为了不浪费1分1秒的游戏时间，他连吃饭都敷衍到了极致，嚼都不嚼，直接硬往下吞，吞不下去就猛灌水硬冲。更令人心寒的是，他连做梦都盼着爸爸妈妈赶紧离婚，理由简单又荒唐，只因爸爸会无底线纵容他玩手机。因为实在看不下去孩子这样荒废自己，妈妈在手机上开启了青少年守护模式，限制了游戏时长。游戏强制下线的瞬间，男孩情绪彻底崩溃，对着妈妈满嘴狂飙垃圾话。 엄마 갑자기 끄면 어떡해? 시간이가 됐잖아 이제. 아니 게임 끄지 말라고. 哎呦！鸡贼的他转头就偷偷上网查到了破解办法，删掉了管控软件。妈妈察觉后打电话质问，他却一个屁8个谎，满口谎话拒不承认，还警告妈妈不要再打电话过来骚扰自己。晚上等妈妈到家后，男孩已经抱着手机玩了整整15个小时。妈妈提议一家人坐下来开个家庭会议，男孩就像没听见一样，眼睛死死地盯着屏幕，直到爸爸进屋，他才不情不愿地放下手机。妈妈指责儿子私自删除管控软件，男孩却振振有词地控诉妈妈剥夺了自己的人权，哪怕爸爸就在身旁，他也毫无顾忌对着妈妈就是一顿脏话问候。 네가 욕해도 시간은 정해져 있어. 싫어! 妈妈让他交出手机，他起身就想逃回房间继续玩游戏，临走前还不忘口吐芬芳，又骂了妈妈好几句。看过精彩的视频，用新手机看更爽。旧手机回收应该去，这次不是转转，是 Tap Tap。新手机当然该玩游戏了。Tap Tap 游戏品类超全，小到消消乐，大到开放世界，甚至独立游戏、2次元，通通都能找到。搜一下直接下。总之，我推荐找游戏就用 Tap Tap。 无奈之下，妈妈只好求助丈夫，希望他能一同帮着管教一下孩子。可爸爸却全程和稀泥，对孩子辱骂母亲的恶劣行为半句批评都没有，反倒劝妈妈别再管了，孩子想玩就让他玩呗。说完就回到房间彻底躺平撒手不管，就连后台的嘉宾都忍不住向爸爸发问： 엄마한테 욕하고 이런 거 들으신데 이렇게 잘 참으시네요. 좀 너무 방관하고 있는 것 같습니다. 事已至此，其实不难看出，在教育孩子这件事上，爸爸从没给过妈妈一丝支持，非但不配合管教，还处处拖后腿。这天，一家人外出吃饭，男孩的手机使用时长早已到了规定上限，他立马黏着爸爸，想借手机再开一把游戏。妈妈连忙制止，叮嘱丈夫别再纵容孩子。可爸爸对儿子的要求向来有求必应，二话不说就把手机递到了儿子面前。本来等上菜的间隙，一家人刚好可以坐下来闲聊谈心，安安稳稳等开饭。怎料爸爸这时不知道抽了哪门子邪风，竟主动追问小儿子，问他为什么不玩手机。这番话瞬間激起了小儿子对妈妈的不满。 근데 게임 시간이 없어. 이럴 때 기다릴 때 좀 주지 않나? 엄마 맨날 안 주잖아. 엄마 추가 시간 0.1초도 안 주잖아. 진짜 양심 없어. 等饭菜上桌后，男孩依旧抱着手机不肯撒手。妈妈多次提醒先好好吃饭，他完全当作耳旁风。妈妈只能拜托丈夫收回手机，没想到爸爸却反倒劝妻子不要多管闲事，还拿自己小时候天天泡网吧、泡游戏厅举例，声称长时间玩游戏不会对生活有任何负面影响。有爸爸撑腰后，男孩对妈妈的态度愈发恶劣。当妈妈说孩子玩手机时间真的太长了的时候，爸爸立刻出声打断，刻意转移话题。 게임 시간은 엄마 밥 먹을 때는 밥 얘기만 해. 밥 먹을 때는 밥 얘기만 합시다. 맞아요. 알겠어. 경인아 여기 양파나 이거 먹어볼래? 안 들려. 나도 안 들려. 엄마 말은 안 들려. 너무 힘드시겠다. 아버님이 엄마를 위해. 到家后，更让人气愤又无语的一幕发生了。当妈妈再次管控孩子的上网时间时，一旁的爸爸非但不帮忙劝阻，反倒凑过去陪男孩一起打起了游戏。妈妈想要上前关掉电脑，男孩竟直接粗暴地扯开妈妈的手，随后依然是肆意辱骂。而酿成这一切的爸爸就像个无关的路人一样，全程冷眼旁观，无动于衷。事后，妈妈和丈夫坦言，儿子沉迷游戏、脾气暴躁的问题已经越来越严重。可爸爸听完后，直接就捂住了耳朵，再次逃避了孩子的教育问题。妈妈一人严格管教，爸爸一味纵容拆台。 两极分化的教育方式让男孩的问题越来越严重。这天，男孩放学到家后的第一句话就是催促妈妈赶紧把手机拿给他打游戏。妈妈没有顺从，坚持让他先写作业，这直接把男孩气红了，瞬间暴怒。见妈妈依旧不肯妥协，他直接放出狠话，声称自己再也不会配合节目拍摄。说完，猛地扯下身上的麦克风，狠狠砸在地上，紧接着用力清了清嗓子，一口痰直接吐到妈妈脸上。 还恶狠狠地警告妈妈赶紧和爸爸离婚，离开这里。他只想跟爸爸一起生活。发泄完情绪后，他又若无其事地打开冰箱，疯狂翻找食物。令人心酸又无奈的是，妈妈非但没有指责儿子刚刚吐痰砸设备的过激行为，反而卑微地把各种吃食一一摆到儿子面前，像个仆人一样低声下气、小心翼翼地伺候着。看得演播室的嘉宾们也是感到非常无语。饭后，男孩还是如愿以偿地玩上了游戏，但很快规定使用时长结束，游戏被系统强制下线。气急败坏的男孩一边骂脏话，一边给自己煮了一大碗面。可他明明半个小时前才刚吃过饭，吃面时他依旧舍不得浪费一点时间咀嚼。 直接大口吞咽面条，咽不下去就猛灌水硬吞，最后估计食物全在食道上卡住了，香得他冲进卫生间开始剧烈呕吐，狼狈不堪。
妈妈坦言，孩子一旦不能玩手机，就会变得无所适从，只能靠不停翻找冰箱暴饮暴食排解情绪。吴博士直言，男孩的这种表现就是典型的手机成瘾阶段反应，和酗酒烟瘾发作原理一样。脱离手机后，孩子直接就懵了，不知道自己该做什么，只能靠不停进食缓解内心焦虑。更严重的是朝人吐痰这种极具侮辱性的行为，父母无论再怎么爱孩子，都必须明确禁止。除此之外，吴博士也指出了这个家庭最致命的教育问题：爸爸在教育孩子这件事上，要么当众拆台反驳妻子，要么遇事躲起来逃避责任，始终无法和妻子统一教育立场。长此以往，孩子不光会打心底反感妈妈，与他刻意抵触暴力对抗，还会依仗爸爸无底线的偏爱肆意妄为，暴力叛逆等问题只会越来越严重。爸爸本该在家中承担更强的引导与管束作用，主动出面立好规矩，守住原则。如果一直保持这种推诿拆台的状态，夫妻二人早晚都会彻底失去作为父母的权威和领导力。为了帮儿子戒掉重度手机瘾，妈妈特意给他报了个散打班，想着靠运动消耗精力转移他对手机的执念，可效果却让人无比失望。上课全程男孩完全敷衍了事，才跟着教练练习2分钟就吵着要休息。教练耐着性子劝说他再坚持5分钟，男孩直接装听不见，扭头跑去一边玩手机。教练再次劝说他放下手机再练一会，男孩索性直接趴在桌上，懒得做出任何回应。教练退一步表示再练习2分钟，实在不喜欢也绝不勉强。他这才不情不愿的点头答应。为了让男孩专心训练，教练拿起他的手机准备关闭游戏，不料手一滑，手机摔在了地上，男孩瞬间就被气红温了，情绪彻底爆发，当场炸雷，对着教练贴脸开大狂飙各种不堪入耳的垃圾话，巨大的辱骂声引来其他学员围观，他立刻起身恶语驱赶所有人，让他们有多远滚多远。随后更是要求教练把全场孩子都撵出去，无端认定所有人都在针对排挤自己。教练连忙解释，孩子们从头到尾都没有说过他一句坏话，可男孩压根就听不进去。他仗着年龄比其他孩子大，警告大家必须对他恭敬，结果被孩子们当场反驳，指责男孩连教练都不懂尊重，像他这样差劲的人根本不值得别人善待。这番话彻底激怒男孩，再次狂飙脏话，对着全班同学大肆辱骂。课后教练给孩子们订了外卖，刚才还暴怒失控的男孩瞬间像变了个人，抱着手机看得津津有味，还主动凑上去和同学们搭话分享有趣视频，仿佛刚才的冲突从未发生过。可即便他笑得再热情，身边都没有一个孩子愿意靠近搭理他。看到这里，吴博士紧急叫停了视频。他指出，长期沉迷手机已经彻底摧毁了男孩的社交能力，让他难以正常与人相处。手机成了他唯一的精神世界，玩手机的时间越多，现实中与人交往锻炼的机会就越少，现实社交屡屡受挫，他又会逃回手机里逃避现实，就此形成难以打破的恶性循环。而比社交障碍更危险的是，男孩已经出现了严重的认知扭曲与强烈的被害妄想。现场明明没有任何人指责辱骂他，他却主观认定所有人都在针对自己，遇事永远只站在自己的角度揣测他人，只要自己受到一点微小损失，就认定对方是心怀恶意故意伤害自己。这种认知扭曲如果持续恶化，极易滋生怨恨报复心理，这也是当下最需要警惕、最需要及时干预的问题。而后续泳池发生的事则更加印证了吴博士的担忧。这天，男孩和弟弟在泳池玩耍时意外捡到一把水枪，在询问一圈都无人认领后，他二话不说直接撕掉水枪上写着主人姓名的标签，将水枪占为己有。没多久，水枪的主人回来认领，可男孩非但不肯归还，反倒睁眼说瞎话，坚称这把水枪是他自己花钱买。对方想要核对水枪上的名字，可名字早就被他撕得一干二净。他还煞有其事地编造细节，连在哪家商店、什么时间、花多少钱购买的都编得有模有样。滴水不漏的谎话还真就把不明真相的家长给唬住了，甚至还不好意思地向男孩道了个歉。就连一旁的弟弟都看不下去了，劝哥哥赶紧把水枪还给人家。哇！画面中妈妈满心焦虑地跟丈夫倾诉，如今儿子完全无视自己的管教，脾气越来越暴躁，暴力倾向还一天比一天严重。她实在束手无策，恳求丈夫出面帮着一起约束孩子。可爸爸接下来的举动直接让演播室所有嘉宾大跌眼镜，他干脆往床上一躺，推脱自己现在不想聊这事，等有空再说。当妈妈说儿子个头力气越来越大，自己经常被他动手殴打时，爸爸更是索性直接闭上眼睛装睡，假装什么都没听见，刻意屏蔽妻子的倾诉，一味逃避家里棘手的育儿矛盾。随后吴博士放出了一段男孩为了抢夺弟弟手机对弟弟大打出手的画面。为了保护未成年人，这段视频画面并没有公开，但从嘉宾们失声尖叫的反应来看，当时的场面应该是极其的激烈和暴力。在亲眼目睹孩子伤人的真实模样后，爸爸大受冲击，当场崩溃痛哭。这一刻他才真正意识到孩子的教育问题已经严重到无法忽视。其实男孩的内心也藏着愧疚，在节目组后续的采访中，他也坦言每次在打骂妈妈和弟弟后，自己也十分后悔，心里很不是滋味。节目最后，吴博士也给出了改造方案，因为男孩自我情绪调节的能力极差，既管控不住玩手机的时长，也无法收敛脾气对家人大打出手。于是吴博士给他定下了3条硬性家规：禁止辱骂家人，禁止动手打人，坚持早睡早起。同时吴博士还特意安排爸爸接受心理疏导。一番交谈后，大家才终于知晓，原来爸爸的父亲常年酗酒，醉酒后就会暴力殴打他。他的童年一直在拳脚中度过，原生家庭留下的心理创伤让他下意识逃避管教，从来不敢严厉约束儿子，才纵容孩子一步步变坏。吴博士精准挖到爸爸内心的症结，从源头拆解这个家庭积攒多年的矛盾。但男孩多年养成的恶习不可能一夜之间彻底扭转。家规制定的第2天，男孩就连早起都无法做到。为了索要手机，他直接把刷牙水泼向妈妈。不解气的他随后更是将水杯狠狠地砸了过去。看见妈妈受伤后，他也是看都不看一眼。好在这次爸爸终于扛起了身为父亲该有的责任与威严，不再无底线纵容儿子的恶劣行径。他严厉批评儿子，要求他正视错误，诚心向妈妈道歉。또 진심으로 사과하기 전까지는 이제 못 일어나, 밥도 못 먹고.
时间1分1秒过去，在僵持了2小时后，男孩终于主动牵住妈妈的手，低声道歉。 네가 아무리 화가 나도 욕하고 침 뱉고 때리고 던지고 절대 안 돼. 为了彻底戒除重度手机成瘾，男孩还前往医院进行脑电波检测。医生根据他的大脑状态，定制了专门训练专注力、耐力和降低冲动情绪的康复训练。经过长期系统化的调整，男孩沉迷手机的毛病慢慢好转，失控暴怒的情况也再没有出现过。曾经满是裂痕、矛盾不断的一家人，终于慢慢走向正轨。